New York。那英国呢有一个很有名的这个叫做约克，所以很多人来到纽约之后呢，他们就怀念当年的英国的 York， 然后就把纽约取名叫什么？就把这个地方取名叫做 New York。所以这是新的约克郡。那戴德生呢，就是生于当年英国的约克郡。那一家6代爱中国，服侍中国，所有中国基督徒应该都知道这个人。我们教会的李传举版图画家呢，也画了戴德生的版图画。好，宣教士另外一个很有名的，我们台湾来的人都晓得，叫做马偕博士，听过吗？马偕博士，台湾有一个马偕医院，听过吗？很有名的一个马偕医院。那这马偕博士呢，他是医生，也是博士，然后他是1844年生的，然后呢，他最有名的话语是“宁愿烧尽，不愿朽坏”。他创办了台湾神学院，我们称它叫做台神，又创办了目前台湾的真理大学的前身。然后呢，他从早到晚到处传福音，然后高声疾呼，叫人悔改认罪。因为嗓门大声，所以呢喉咙就沙哑，最终呢他竟然得到喉癌，喉头溃烂，吃东西，然后呢东西会从喉咙掉出来，所以非常痛苦。当他身体非常软弱的时候呢，他还不顾他的家庭看护医生护士竟然抓紧时间号召学生继续教课。你说他的精神呢叫做什么？宁愿烧尽，不愿朽坏，这是马偕的精神。好，另外一个人台湾人都晓得，叫做蓝大卫医师。那这对医师夫妻呢，他们是彰化基督教医院的前身，因为当年呢他们是开一个蓝医师馆。那这对夫妻呢，一个最有名的见证就是他们的医院里面有一个病人13岁的一个男孩呢，因为不小心摔跤，结果呢伤口发炎，没有处理好。当时医疗没有这么的发展，药物也没有这么的发达，然后结果呢，那他的养父呢就让他什么吃香灰什么贴符水结果越来越发炎，最后呢溃烂到如果没有治疗好的话呢，就要截肢就要怎么样？就要断脚。所以蓝医师夫妻2个人呢就非常不舍。然后呢，蓝医师有一天呢就跟大家讲说，除非用皮肤移植，这个人的腿呢才可能会有保存，要把溃烂的皮肤呢全部割掉，然后补上新的皮肤。然后就想到说，那用13岁的这个小男孩的皮肤吗？他说不行，因为他溃烂的部分非常大然后如果割掉皮肤的话呢，这个孩子消受不了。然后又想说，那是不是用他的养父的皮肤呢？又想说，那他呢开刀之后呢需要养父照顾，那养父呢身体虚弱也照顾不了他，也不行最后呢，蓝医师的夫人自告奋勇讲说，老公你就割我的皮肤吧。老公一听到非常讶异，说割你的皮肤？老婆，你的皮肤？老婆怎么样回答？她说，老公耶稣基督为了我们这班罪人替我们流血舍了性命，那我们呢来到台湾做医疗宣教，割点皮肤算什么呢？因为太太的坚决，老公呢也就答应了。然后呢就把太太右大腿的皮肤呢割了
割了4片，每一片呢是3寸长1寸宽，1寸3寸长，割了太太的这个4片皮肤呢，然后就是移植在这个13岁的小男孩身上。那小男孩呢，因为打麻醉药，当时打麻醉药呢也没有这么进步，然后呢，突然之间他醒过来，竟然发现蓝医师呢在割他太太的大腿上的皮肤，所以这个小男孩呢就心中非常的受感动，因为蓝师母就是这个蓝医师的夫人呢，告诉这个小男孩讲说，有人要捐皮肤给你，他没有想到竟然就是蓝师母蓝夫人，他就大受感动。后来呢，这个人呢也就信了耶稣，也成为牧师。所以大家看，多少宣教士是燃烧自己、牺牲自己，在那里发光如星。那我们晓得殉道者更是如此了，对不对？2000年来，多少人因着耶稣基督而殉道？耶稣12个门徒，除了使徒约翰是寿终正寝之外，其他都是为主殉道。那当他们在殉道的刹那之间呢，的确都是发光如星，荣耀主名。那使徒行传告诉我们，司提反呢，当他在被石头打死快要断气之前呢，他说什么话？他说像耶稣一样说的话：上帝啊，赦免他们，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。你说这样的话是不是感动人心啊？然后呢，我们也晓得有一本书叫做回首百年殉道写，回首百年殉道写，最近出版的。书上提到很多的殉道者，尤其在这个庚子事变之后呢，全匪之乱，那中国人呢到处迫害，要杀死这些宣教士。那宣教士呢，他们在受刑之前，在被杀死之前呢，你知道他们那种稳定那种信心呢，感动了很多的这些刽子手。那有一个人呢，他在殉道之前呢，他说什么？他说感谢上帝，用我这条牛。上帝让我耕田呢，我就耕田；上帝让我拉车呢，我就拉车；上帝呢，要让我这头牛呢，当作祭物，献在祭坛上，我也准备，我也甘心乐意。殉道者的血是教会复兴的种子，这些殉道者知道说他的血没有白流，血进入土地当中，都成为种子，要发芽，要招根，要开花结果。他们也晓得说，他们所流的血都如同水泥一样的，要为教会、为神国打更坚固的根基。弟兄姐妹们，犹太人是神给我们世人的一个非常荣耀的奇妙的见证。我们基督徒呢，也是神要赏赐要恩待我们的。可是我们有没有妄自菲薄？我们有没有在上帝面前跟上帝呼求祷告说，上帝啊，谢谢你恩待我，谢谢你器重我，谢谢你托付我，要让我们发光如星。发光如星不是单单如同像蜡烛光一样，或像火柴一样的刹那之间的发光。发光如星更不像萤火虫一样的发光如星呢，是一个本分，是一个使命，是一个永永远远的荣耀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如何夺回这7座山头呢？7座山头，感谢神，神在一座一座的夺回。台湾的周杰伦，亚洲天王巨星啊，自从信主受洗之后呢，一直在他的歌曲跟歌词当中呢，加上耶稣基督，加上十架救恩的元素。所以这些名人效应的确会影响很多人，所以我们求主帮助我们，的确晓得神正在进行，一起发光，一起发光，
从娱乐界、从艺术界，神已经得回了这座山头。单单从美国来讲，你就晓得，等于从美国的政治界，神有没有得回山头？有。神正在进行，哈利路亚！教育的部长是敬虔爱主的基督徒，虽然一票之差当选，可是呢，大家晓得，他呢要靠主的恩典能力呢，要让美国的学校恢复祷告，哇，不得了！要把所有那些非神信念、不合神心意的所有的教育的系统呢，全部给铲除掉。哎呀，神正在进行，所以一座一座山头呢，神要让基督徒将它夺过来。请问你领受了什么使命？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知道，我们成为基督徒是蒙了何等大的恩典，蒙了何等奇妙的呼召。主啊，我们不是单单打工上班，不是仅仅养家活口。主啊，你乃是给我们一个神圣的使命，叫我们发光如星。主啊，求你恩待我们，晓得在改变世界国家之前，我们要先改变自己。天父，我们晓得靠着你加给我们力量的，我们一定能够战胜自己，因为使我们胜过世界的，就是我们领受从神来的信心。主啊，求你继续装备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在这黑暗的世界社会当中发光如星，直到永永远远。奉耶稣基督圣名祷告，阿门。